Hello， 大家好。那今天我准备来跟各位谈谈这个地板排水的解决方法啊。那我相信各位一定有经验哈。我们买了洗衣机啊，这个洗衣机的水管到底要排到哪里啊？那当然是排到地板排水嘛啊。但是这个地板排水要跟我们这个洗衣机的这个这种水管呢，要怎么一个衔接啊？我想这是最困扰的啊。那还有就是说，我们这个地板排水啊，这个污水的话，经常会有一些臭气、蟑螂这些问题啊。那这些问题，这个到底要怎么去解决比较好啊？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哈，我给各位的一个建议。那我手上这个哈，这个就是个典型的地板漏水器这是地板漏水。那地板漏水的话是这个样子了哈。一般来讲，你正常如果没有在用这个这个那个洗衣机的话哈，一般来讲这个是盖着嘛，是这样子那这一款的话有个好处就是说，它这个面板就是旋转的，是不锈钢的我们撕开来，但它这个是一个保护膜而已各位可以看到是不锈钢的了那它这个有个卡榫嘛所以你只要旋转以后对着这个凹点就会卡住了就不会掉下来那如果你没有用洗衣机，你纯粹是厨房地板的话就是这么个排水方式那万一有脏污的话就拿起来那对这个里面做一个清洁嘛那刚才我有提过，就是说这个经常会碰到一些臭气跟蟑螂的问题那你万一有这个堵塞的话，这个倒是可以拿起来的因为这里面还有一个滤网可以卡住这个杂质那最下面这个是比较重要这面最下面这一层这个也是活动的这个活动的话，因为它这个水如果从这边下去，它会自动打开没有水它就会关起来，有没有看到它会这样子。那以我的经验经常碰到的故障状况是这样子啦，就是说有的这种重锤因为它这个整个都是属于不锈钢的嘛那利用这个重量的问题，这个有个重锤这边，那有的是用弹簧的，那弹簧的话就比较容易有生锈的地方了这个是完全没有一般的铁器的话没有一般的铁的材质就比较不会有生锈卡住大部分都是卡住在这个转轴点这里那如果你各位在选购的话，尽量就是说选购完全是不锈钢的，然后不含有这个铁的这样会减少故障的一个产生所以说它在任何一个点有杂质因为它久了有时候会棉屑什么卡住这个转轴嘛你可以整个提出来，把它拉一拉清一清，这个很容易清干净的那清干净以后你就可以换回去了嘛那平常它是处于一个密闭状态这个蟑螂或是臭气不会从这边上来那这个这个我们再放上去这是最普遍的一个用法那当然还有一个用法就是说，假使你刚好有这个流理台的排水也好了或是洗衣机的排水要装的话，其实这个中心有孔也是很方便的那当然我们不可能这样装因为这个东西本来就比较
比它宽嘛，所以你也不可能这样插进去嘛。那这时候呢，你就可以装一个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的话，它这个有螺纹啊，这个有螺帽那我们来给各位看一下哈，你这个如果拿起来的时候这个把它装上去这边把这个螺帽锁住锁住以后呢因为它这个面板可以固定，所以它不会乱跑了因为它我不是刚才有讲说有这样子，你看就卡住了那你的不管是流理台的排水管或洗衣机的排水管就可以插住，就不会乱跑了那当然更进一步，你还可以用铁丝把它绑起来这边有个沟槽那有的是有一个头可以直接扣住卡住的那你如果随便剪个水管的话，这个就是用个铁丝绑住，这样就好了因为它这个刚好有一个缺角，你可以绑得蛮紧，不会踢到就脱落这样的话就是一个非常好的解决办法因为纵使你一般来讲，你这个尤其是洗衣机你经常会有一些棉絮的因为我们洗衣服、洗衣机的话，我们这个衣服总是会有棉絮然后下来这个很容易脏堵塞的堵塞你就可以拔起来第一层过滤没有挡住的话再拿起来第二层把这些拿起来清一清，再放回去再来就这样子就把它锁起来很方便的。它这个要对准卡榫这样子，好，这样就卡住了。不小心，好，对，掉下去了。OK。好，就这样子。好，那以上呢，跟各位这个介绍我们这种地板的一个落水跟洗衣机的排水管一个比较完美的一个衔接方法那事实上，像这种这个排水这个头还有一种是 Y 字形的因为有时候你不止一个管路可能这边要接洗衣机，这边要接流理台那你就可以买一个 Y 字形的那也是一样，用这个螺丝锁住螺丝锁住就不会掉下来了。好，那以上呢就是为你介绍如何来解决这个排水的水管的固定的方法那希望各位会喜欢今天的影片。那各位如果喜欢我的频道请记得要订阅，也别忘了帮我按一个赞，谢谢各位，拜拜。